花500块钱把5座 SUV 改成这个样子，一人一车自驾游过旅居的生活，走到哪里都有家的感觉。这样布置显得空间大不凌乱。外观看呢是一辆私家车，车内却是一个家。对于自驾游床车改装是五花八门，花钱呢也有多有少。怎么样花钱又少又能改装一辆自己满意的自驾游旅居车呢？而且还不用老是搬上搬下的，总是来回的倒腾，做到物品固定位置摆放，需要用的时候呢都不需要8天8地的到处找东西。有一辆这样的自驾游车，走到哪里都有家的感觉，自己动手就可以按照自己的审美改装布置。这个就是我的卧室了。那我总共是买了2个桌子，后备箱往里面看，我的车子内饰就是这个样子的。那上床的时候呢，直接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，上床也是比较方便，走这里就可以爬上床，这样休息。我是在这个位置呢，也拉了一个帘子，把这个帘子给关上，往这一躺休息，不管它是刮风还是下雨，这个在这个家里面还是很舒服很温馨。箱呢，我把我的移动电源还是放在这个老位置，驾驶这个位置我放了一个方向盘餐桌，喝茶刷刷手机，在这里吃饭都是很方便的。要在外面做饭的时候呢，就把这块板给撑开，这块板可以横着用也可以竖着用。洗澡就在这个洗澡帐篷里就可以了，这一个帐篷有几用，可以在里面当厨房洗澡，也可以放杂物。